梭行》，宋·晏殊。细草愁烟，幽花怯露，凭栏总是销魂处。日高深院近无人，时时海燕双飞去。带缓罗衣香残绘柱，天长不禁迢迢路。垂杨直节惹春风，何曾系得行人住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纤细的小草在风中飘动，好像一缕缕青烟惹人发愁，独自开放的花朵害怕露珠的打扰，一在栏杆上总会想起一些让人难忘的往事。太阳高高的照在院子里，院子却静悄悄的，没有一个人居住，只看到时不时的有一些海燕双双飞来飞去。轻轻缓一下罗衣上的锦带，香气还残留在用喙点燃的火柱上，那条路是不是跟天一样的长？垂下的杨柳只能够惹得住春风的眷顾罢了，什么时候才能留得下一些行人在这里稍停片刻呢？